按照规定他今天可以登陆了，待会再跟大家来报告一下。这个球游击手没有能够拦截下来，弹过去形成了安打。第三棒的郭建宇，郭小鱼敲出了安打。下一棒是恰恰彭振明。打入位置打得不错，所以也造成因为那个移动的距离还蛮远的。不过有关高国辉今天呢，赛前打击练习他已经也参与了打击练习。